房车断电了。我从上面走就不影响到这个大梁了。对啊，骑到房车断电了。 我今天在房车里是被冻醒的，因为房车里的电线被柴暖的排气烧了，用电小二撑了一晚。但是今天白天下午的时候，电小二也没电了。室外零下27度，室内零下10度，这真的是没法待了呀！我们赶紧去采购了一批物资，准备回来大工程一下。我觉得呀，夏天怎么折腾都行，主要是冬天这天气，我们在外面待超过5分钟就冻得脸疼啊！那怎么办呢？但也要弄啊，不然别说去北极了，还没进北极圈，我们就成冰棍了。本来是想先把烧断的那部分呢重新接线，但是奈何天气太冷了，线都冻硬了，所以我们把原车的外接插座呢拆下来看了一下，也不太现实。所以我的方案就是重新在逆变器旁边装一个30安的交流电空开，然后呢去超市直接买了一个30安的插座线，把母头剪断。 连接在空开上，然后空开再去连接逆变器，这样我的逆变器就又可以工作了，同时也可以给房车的锂电池充电了。这大工程啊，又是接线又是钻眼，说起来感觉都挺简单，但是零下20多度，操作起来就没那么容易了。我一直以为我玩车玩房车只需要懂直流电就好了，这次事实教我做人呢，不仅要懂直流电，我还要懂交流电。以后请教我真正的电工小胡。折腾了一晚上，终于通电了。 真的跟打怪升级一样，又闯一关。零下25度，我操！先出来，先出来，赶紧进房车，一会儿房车里头热气就全没了。快回来，快回来！